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设，王一博的热度随着这就是街舞三的开播，貌似呢又开启了霸屏模式了，热度话题持续走高，从开播至今圈粉达到了20几万。纵然如此高的热度，也是伴随着太多的是非前行的。近日 B 站关于王一博的视频被和谐，引发了粉丝的集体声讨，很多喜欢王一博跳舞的粉丝在字母站点上面上传了神的孩子在跳舞一系列的舞蹈视频合集，整个视频长达5个多小时，可谓是王一博从出道至今所有的舞蹈视频属于一份非常珍贵的影音资料，真心是为这群粉丝感动过的。这个视频被钟爱王一博的舞蹈的粉丝视为是精神食粮。可惜啊，因为最近这就是街舞平台版权的问题导致视频下架了，引发王一博的粉丝众怒，毕竟这个是很多人的回忆跟寄托，不能够因为单纯的一个视频片段而将整个视频合集都被和谐掉吧。毕竟这是王一博成长的3年日记一般，优酷这次的操作虽然本着维权的态度，可惜这个影响的范围有点多了，你可以投诉对应的视频，不应该将整个合集都要求下架删除呀。这个操作确实做得不妥，都是王一博的粉丝，摩托姐姐是一群霸气御姐的存在，可惜在整个事情发生的过程当中，着实让人感觉这群凌乱的存在感真的好暖心又无奈哦。剑祖怂，护仔牛，气场弱，气势不能败，小妖见过他们为了一博奋不顾身的勇往直前的冲劲儿，也见过维护仔仔大气不敢喘畏畏缩缩的委屈样，只要他们能够做的都做得很霸气，不能做的也尽力而为。在这次的事件上啊，确实是有些欺人太甚了，看到他们积极处理的态度，最后获得的成功着实有点感动。小妖花了一个晚上居然把所有的视频都看完了，王一博如果看到估计呢也会很感动的，他的粉丝真的太暖人心坎了。王一博，你的背后有一群陪伴你为你照亮前行的路撑起了一片光芒的猫猫们，真心不容易的维权。王一博的成功是自己的努力跟天赋，如今的光芒万丈是众人对其的喜爱和真诚相待，也同样希望合作商没有必要得了便宜还卖乖。一个节目能够取得如今的这般关注，无疑跟他身上的流量啊跟价值息息是相关的，也希望这杯奶酪不被各种的利益划分失去本心。对于维权的维护是非常有必要的，但是呢维权的道路上任重而道远，也希望相互尊重最后能够恢复。我们也看到了这份认同感跟态度，相信这就是街舞取得这么大的关注度，根本着对街舞文化的传播，街舞精神的宣传，更是对喜爱街舞的舞者们最高的支持，期待节目越来越好。王一博本身就是街舞出身，这次能够回归街舞的舞台，他无疑是开心而兴奋的，这是他最赤诚之心的袒露心扉。因为热爱而执着，所以才会在喜爱的事物上无条件的忍让，请不要随意的去抹杀别人珍贵的东西，为爱而战，也请在这份爱的基础之上加上一份责任跟尊重。王一博合作零差评，冷漠和沉默都是肤浅的，诀窍太简单了，外向和积极的人呢更容易很受欢迎，对于相比较内向的沉默个性和表现就不太接近了。不过娱乐圈有很多明星，比如说王一博和易烊千玺是一样的，但是王一博比较冷淡，很难接近，这种魔力与他那高傲冷漠沉默寡言的脸很不协调。他对王一博评价很高，但王一博是个冷面，但认识他之后呢，你就会明白了，他实际上是一个超级甜的牛奶帽，很萌，这种对比真的很可爱。不久前呢，教王一博魔术的魔术师喜欢王一博，两个人在后台的互动呢也非常有趣，当王一博很着急的时候，他还跑去和魔术师搭着便车的人一起庆祝，然后魔术师在后面特别还发了朋友圈表扬王一博，两个人感情真的很好。过去徐峥和王一博也有合作，因为电影《囧妈》，徐峥和王一博彼此都很熟悉了，因为印象不错嘛，所以徐峥呢还在王一博的帖子当中称赞他。不得不说呀，徐峥是相当水平和有根据的啊，言语的措辞也非常有趣，并且受到高级方法的高度赞扬。当然这样的例子还有很多，那么王一博怎么能够做到即使是冷冰冰的脸仍然有那么多的人喜欢呢？真的很好奇。一，把工作做好，无论从事什么工作，这是我们最应该遵守的基本原则。虽然他平时不怎么说话，但他对工作非常配合，当然了，用一个流行的词儿来形容，那他就是奉献。恐怕敬业在娱乐圈是个有争议的词吧，毕竟对明星的理解是不一样的，这是一个有着上千人参与的词儿，但当没有什么放在王一博的面前的时候却有争议了，因为他把自己在娱乐圈的工作当作是我们的平常工作，在处理自己的工作的时候呢，他非常认真负责，为了不耽误机组人员的正常工作，他们基本上不说自己身体不舒服的事，当他们实在无法继续工作的时候，他们也会去医院，当然了，这并不意味着提倡带病工作啊，关键是你自己的工作做得好不好。有些人呢，经常抱怨他们的工作又苦又累，我们要真正的保护好自己的利益，不要再沉默
当中遭受损失。但这必须是以我们是否做好自己的工作为基础，这是前提，我们必须先做好。二，待人诚恳。王一博在娱乐圈不是新手，在陈情令爆炸之前呢，王一博也发射过戏的啊，行程男团，并且充当过主持人。在那之前呢，有王一博青少年孤身一人在他们青少年当中做练习生，这是王一博的潜伏期。在这样做的时候呢，王一博的受欢迎程度并不高。当然了，这些经历让他看得很清楚，用他的心换，这就是重点。王一博安安静静的在《天天向上》上待了几年，汪涵作为湖南台的支柱，在王一博刚开始做了主持人的时候帮了他很多忙，于是王一博给汪涵写了封信。也许这些话不能当面说，毕竟王一博的性格嘛，倾向于内向，但他把他们写了下来，用文字表达感谢。如果他不喜欢说不的话，那他就没有什么感情，恰恰相反，他可能很清楚自己的感受。三，喜欢直率。有一点最棒的地方是他不会拐弯抹角。当然了，直率有很多种，有些会让你说不出话来，但是王一博的直率是非常可爱的，他什么都会说，但仍然呢是认真看着你的样子，他心中的任何不适都会消失。而使用王一博几天之后，此功能将显示得非常明显。王一博有一颗大心脏，这就是情感气质。如果你遇到任何困难，王一博不会太担心他，不管怎么样，因为困难就要来了，迟早也会再过去的，没有什么必要去想这么多平添担心的事情，最好冷静面对，先处理好自己的情绪，一步一步的慢慢解决眼前的困境，那么这种困境自然就会崩溃。一些王一博最喜欢的东西，摩托车和滑板。尽管他们艺人呐，王一博仍然在赛车当中是表现出色的，他没有玩弄这些东西，而是把每一行都做得很好，丰富了自己不同的生活状态。性格不能决定一切，关键还是态度，真诚待人，冷静看待事情，然后把自己的工作做好，我相信你会得到和王一博相同的好人缘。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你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拜拜。